装备基本都收完了。现在就轮到这个小不点开饭的时间啦。看那刀啥嘞，还有一个鸡蛋，看咬着小尾巴在这等着吃呢。快给我包鸡蛋，快给我包鸡蛋。好吃吧。往前面是曲水镇，然后出来了，我现在往日喀则走。现在整个这边全部都是沙尘，那边都已经看不见了。越往新疆走越会这样。今天买了点菜，买了几个尖椒，买了一点点的蘑菇，然后买了十个鸡蛋给米拉吃，米拉最爱吃鸡蛋了。看今天晚上要下雨，骑不动了。今天骑了快50公里了，找了一个桥洞，正好今天晚上如果下雨的话，遮阵风挡挡雨啥的，也还行。有两泡地雷，在这支个帐篷也还可以啊。这孩子，我在录视频呢，也不知道从哪捡了块饼。看我买的饼不是这样，它这个是个烧饼，我买的是这种金丝饼，看它这种是烧饼。孩儿啊，在哪儿捡的呀？咱这鸡蛋好像不够吃是吧？这一天就像我喂不饱一样，你看这肚吃的锅圆，但是他还是捡着吃。改不了了是吧，孩儿？主要是我们这孩儿比较好养活呀，吃啥都能行。晚上不吃鸡蛋了？啊？晚上有鸡蛋呢？小家伙，大耳朵。今天就不搭外帐了，只搭一个内胆。昨天太热了。今天买了十个鸡蛋，给狗子做上，明天带着吃，我也可以吃点。给米拉做的鸡蛋也好啦，我也可以吃一个两个的。好了，我的菜也好了，还是大白菜炒尖椒，里面没有肉。他知道鸡蛋好了，哎，上来，哎，看着这个鸡蛋，哎，这眼睛拔不出来了，我给你包好。
吃的可香了，吃太多了，他吃的不多啊。我们宝正长身体的时候，我今天就拿锅吃了，明天刷锅是个事儿，没有水。不吃了，他又把鸡蛋吃了，饼没有吃，饼明天就吃了，明天那还有鸡蛋，给他往里一和他就吃了。哎呀，这是谁家的小狗子啊？来，让我躺一下。哎呀呀呀呀呀！哎呀呀，这狗真听话，它都让我躺。你看，哎，它的肚子都朝过来了。哎呀，吃饱了吗，宝？吃饱了没有？哎呀，真听话呀，真听话。好了，跟大家打招呼吧。嗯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来，过来，跟大家打招呼，说晚安啦，我们要休息啦。哎，啊，跟大家打招呼，说晚安，晚安，晚安。拜拜拜拜，快，好嘞，去睡吧，好，拜拜，再见。